你看到我这也有超级好的早餐，主要是我好房东。主要是你有好房东，这对，还让你有好早餐呢。这不也让你吃着了吗？厨师啊，给大家介绍我的早餐。你是厨师。大姨烙饼超级香啊！嗯，什么？烙饼超级香。我感觉快点吃凉，我感觉好平常，我现在没吃饱过。特别劲道。那饼啊，嗯，就是我烙，这还要是当时吃可脆着，这现在啥？它就是那个，别软乎。软乎。不是原浆软乎。要有的那个饼吧，烙完了就是就会硬。嗯。就这个很重要。对，烙饼很筋道。然后越嚼越香，越嚼越香。对，就是不硬。就像他们有的烙完了可硬了，对那个，对，这好吃。烙饼，我们小孙子朋友今天早晨，还号嘴可大了。完，我说那不行，早上不能包饺子，早上我说肉还没化呢。套粥，饼和粥。晚上要包饺子吗？这跑过来，我就看着我也想让我爸妈赶紧过来。大家看一下，外边在下着瓢泼的大雨。下大雨了，然后他们也还在踢球，他们在打曲棍球，你看他们在打曲棍球。嗯，他们多大啊？也就十几岁吧。是孩子吗？都是孩子。Good morning, guys. How are you guys doing? Welcome to another daily vlog. My name, of course, Hale. My name is Mia. 然后今天是那个 Mia 在奥克兰的第二天。然后今天呢，我们的第一天啊，昨天不第一天吗？昨天晚上下班啊，昨天晚上到的。然后今天也算是生活的第一天吧。然后今天我们因为我老板又举办那个足球比赛嘛，所以今天我要过来拍足球比赛。然后白天10点到6点就拍足球比赛了嘛，然后晚上6点之后呢要去找恩走去吃那个九宫火锅，上一回去吃然后结果没有位置嘛，然后这回是米娅请客，请我们去吃九宫火锅，那个，谢米娅。如果这次再没吃到呢，你们就要怪海尔的，他没订到位置。肯定订啊！等一下我就把电话打爆，我也要订上位置。OK， 我们先去拍足球比赛，走着。下着小雨，然后他们还在那儿打曲棍球，这洋人孩子真是无敌，管他下不下雨，就是干的。哎，我这体育场这个，我们要进的就是后面这体育场，但是这个体育场的门怎么进？他家大门往哪开我都不知道。其实虽然说新西兰下雨，但是新西兰的那个气温还是蛮高的。你感觉冷吗？哎呀，一个喷嚏回答了我，冷吗？真冷吗？我感觉不冷哎，你感觉冷吗？我的回答好不好呀？好吧，我感觉还挺暖和的。然后今天是那个室内场嘛。所以相机啊设备什么的不用太担心。我感觉这个场还蛮大的，我以为是那种，虽然是那场五人制的足球比赛嘛，我以为是那种特别小的场，然后结果还蛮大的。我给你找好机位了，就在这儿。我们相机已经架好了，然后就等着他们开场了。然后后边一堆靠 GoPro， 还有充电宝，然后我们现在属于在一个 college 里面，这边 college 属于高中，没有专科。college 不是，这是不算 uni， 但是算是吗？对，因为泰国就是 college。但是这个 college 不是啊？那我不知道。I went to college， 这属于高中。室内的场一共有两个足球场，第一个足球场，这是第一个足球场，然后第二个室内足球场是在这边。这对面就是第二个足球场。看着吃货俱乐部，有没有很开心？自己上的电视，在电视上看的电视是吧？嗯，大家看他们马上要踢了，然后发现还在请外援呢。看着有非洲兄弟。
马上马上。别在这睡，我都哭了。为啥哭呀？因为你有一个站得好老婆是吗？太坑了，你俩太坑了。有，你俩是个坑，你是大坑。嗯，哭着了吗？嗯，哎，实在是对足球无感。我也无感。现在大家知道米娅有多坑了吗？大家看米娅有多坑，太坑了。喂，哎，亲爱的，代购完没？嗯，代购，你说怎么了？我接你去啊。可以啊，你结束了啊？啊，可以过来呗，拜拜。好嘞，哎，拜拜。我终于完成了一天的拍足球比赛的任务，我真的对，哎，对，这个足球是没，实在是没太大的兴趣，所以终于完成任务了。完成任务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去 happy 了。我们先去接米娅，接完米娅之后呢，我们要去吃九宫火锅，然后接下来才开始真正的周末的生活。他们高中的孩子还在打曲棍球，看来这个高中主打的是曲棍球，因为他每个学校都有每个学校主打的一项运动嘛。但是大部分基本所有的学校都主打那个橄榄球 rugby， 因为那个新西兰的国球是 rugby， 然后剩下的每个学校应该会有一项他自己主打的特色运动。因为说实话，其实新西兰的学校不太重视就是学习成绩啊之类的，就比较重视德智体美劳全面发展，最主要是体育，他们的体育是由衷的热爱。真代购一下午、啊，我真代购了一下午、啊。我去，这几个我真没，我这五个小时一直在代购。我这没夸张，我真的没夸张。我了个天哪！你这真是，啊，就是我坐那儿，我一直在不停的刷单，然后一会儿来一个，一会儿来一个，因为听我都在这儿嘛，我就报了一堆。我天，你这是中国总代理，你这是。哥哥，因为这个是那个，买什么送的？我现在代购的时候送的，代购的多，然后代购店老板送的，没代购点看他看号的可爱的送的啊，看我面子呗，对，看你面子啊，那必须给，送给你一头牛，给送给你，走，拿着你的牛，我们吃饭去，走起。哇，已经到温州家，天真的长了，现在竟然还没黑彻底，刚夕阳刚西下。有小绿马甲。有，只要不是绿帽就行。我也是绿的，咱别说话，快别说话，别说话，快撸起，别说话。什么？情侣装啊？哎呀，情侣装，我和放情侣装。哎呀家，一定要屌屌的。Hello， 这是什么？为什么还有个这个？拍我的。胜负比赛是一时。我是恩州的专职摄影师。我拿衣服啊，换件衣服就走。好，唐总，拍你换衣服。直播米娅那个衣服被烧着啊。一会儿就着了。冷的。你京城来的，你还怕冷？我京城时候，我看我每次我进门我就看 heater。加油。九宫火锅报米娅名，报米娅大名，米娅请客，快来坐，来，你坐这儿呀。恩豆给大家演示一下如何。我有一个小秘密。你坐吧，哎，米娅，这个是你的，你坐这儿。谢谢服务生。哈哈哈哈哈！对，最美服务生，这是最凶服务生，最凶服务生。妈，我的小可爱，皇冠让你戴。啊，你要摸摸串。
大概的全是香油，全是油。然后它有一个油底，一个酱底。你一个人吃俩碟啊？尝试一下猪脑，第一次尝。你弄一小块，对，一小块，别多哈。哎呦，可好吃了！真的猪脑，货真价实。我说你们喜欢的，然后把它都给你们。真好吃，哎，跟我的反应一样，其实刚开始没什么味道，但是后来那后反劲儿，我也受不了那后反劲儿。后来那个猪的那个味道啊。猪的所有淫念邪念都出来了，还有猪的那种味道啊，就全出来了，而且还不是猪肉的骚味，是猪肉的骚味加内脏的那个这个味道，对，我也受不了这个味道，就是猪的所有淫秽污秽的想法都出来了。我要吃呢，那梁总，我听说你也不吃这东西，这种东西猪脑才吃啊。第一次尝试，也是最后一次，也是最后一次尝试，没有下一次了。吃怎么样？好，是不是特别爽吃？爽。这感觉他家的底，就是那个锅底料特别有味儿，要不然正常吃火锅，我们正常在家吃火锅都是基本锅底料没什么味儿，主要是靠那个蘸料，然后有味儿嘛。然后他家的锅底料就很有味儿，然后那个西红柿。我们点了一个西红柿锅底，一个是辣的锅底，辣的那锅底确实挺辣的，我感觉。然后那个他们点的微辣的，他们还能吃辣吗？我不能吃辣，所以我感觉那个挺辣的。然后西红柿锅底，然后那个西红柿锅底也超级，我不只是上面有飘几个西红柿，然后它整个把那西红柿的味道煮到那个汤里面了。然后那个食材放进去之后，可以从那个西红柿汤底里吸收那个西红柿的汁水，哇塞，好吃的，超级棒。饿了，哎。你家养猫吗？不养。养狗吗？你是觉得有味儿？那为什么狗是狗粮？这有狗粮。狗粮。就上回朋友家的狗过来玩，买了。哦，我现在一进他家，我觉得有味儿。你家找到原因了是吧？现在。原来是狗粮的味道，是不是自己在家偷吃狗粮了？其实狗粮加一点胡椒粉很好吃哦。你一看就有经验吃。你喜欢吃你喜欢吃那种大肠的，还是喜欢吃这种干嚼的？我就在那儿。啊，你就喜欢。如你所见，这个有点硬，那个不好吃。这个我牙口好啊，我给你推荐个好吃的。我本来喜欢吃猫饼干，其实猫饼干好吃。快尝尝好吃的。生猴。哎，我嘴里反酸水了，好酸感觉。好好吃啊。是吗？其实我刚刚吃完糖，那糖是甜的。啊，草莓酸是吗？来吃一个。啊，你要不要吃？给。哎，米娅，你这个动作是在练哪儿？你干嘛呀？你这个动作是在练哪儿？我在练胯。太消耗了。Hello guys， 我们已经从恩州家回来，然后今天生活蛮丰富的。下午米娅去代购，然后我去拍足球赛，拍完足球赛又去饱餐了一顿，然后和恩州聊了会儿天儿，就晚上了。人一天过得好快。哦，这是米娅来奥克兰的第二天，明天米娅是下午三点多的飞机，哎，四点多的飞机，三点半登机，4:05起飞，然后5点多到机场，因为我还怕她晚上回去太晚，一个人不太安全，所以给订的飞机票就比较早，所以大家不要担心，明天的 vlog 依然有米娅存在。那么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也要积极的过完整的呀，我们明天见。拜拜，拜拜。